今晚我想去你府上住。去我那儿？啊！现在回中永侯府，恐怕又要拉着一番弯话。去你那儿，总会有人穿鲜花吧？不会。不行不行，绝对不行！郡主的归寓重于泰山。我们府上有二门，把车直接到那儿，没有人知道是你与我一起。你看，你的衣服也太大了。没事儿，你穿什么都好看。以后我就给你备2套衣服，供你换洗用。